1月10号下午，多架中国战机从钓鱼岛以北进入日本防空识别圈内，部署在那霸的日本航空自卫队 F-15J 紧急升空应对。这也是新年过后，中国飞机第二次进入钓鱼岛空域。中国从派海监船、海监飞机到多架军用飞机前往钓鱼岛海域，最后情况的走势会演变成中日战争吗？请看报道。 据日本放送协会 NHK 报道，韩三种机型的十多架中国战机10号上午至下午5点从钓鱼岛以北进入日本防空识别圈内。日本共同社的报道说，据日本防卫省官员透露，进入防空识别圈的中国战斗机有 J7 及 J10 等，但并没有进入所谓的日本领空。目前，日本防卫省已经加强对钓鱼岛的警戒，但否认会对接近钓鱼岛的中国飞机实施警告射击。 政论家武繁指出，从中共最近宣示钓鱼岛主权的行动来看，出动海监船、海监飞机，再到多架军用飞机，中日两国的对抗已逐步加强，战争阴影已经出现。中国老百姓不喜欢共产党，这是事实了。这是共产党呢，又掀起了民族主义，把老百姓啊仇恨日本人的情绪吊起来，所以反而在某种程度上啊，支持中共啊，跟日本人打一仗。 来消灭日本鬼。那么日本人呢？同样的，他也把民族情绪吊起来。他们不承认二次战争之后是失败国。中国大陆某网站9号发起一项调查：如果日本向中国飞机释放夜光弹，中国如何应对？2万多名受访者中，63.5%的人选择超对等还击，考虑实弹射击；34.1%的人选择对等还击。 吴凡表示，中日两国都换了新领导人，但中日两国的经济都不好，日本经济甚至一直下滑了20多年。从目前来看，两国都想走军国主义的道路，用发展军备来刺激国民经济，就像纳粹德国、前苏联和二战期间的美国那样。安倍晋三在正式就任日本首相后，就积极备战扩军。 日本防卫省2012年度的补充预算就高达2124亿日元，为应对钓鱼岛，还为自卫队申请了特别装备费。安倍最近也要求日本防卫省加强对钓鱼岛的警戒监视。法新社1月9号的报道指称，日本会在未来数月内花费21亿美元的非常规军事支出，其中一些用于购买爱国者3地对空反弹道导弹系统以及升级4架 F-15战斗机。 而中共新上台的总书记习近平也打出了强国强军的大旗。习近平在不久前南巡期间，亲登海口建甲板、进舱室、上战车、入班排、观摩实兵实弹演练等。他还说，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是中华民族近代以来最伟大的梦想。可以说，这个梦想是强国梦，对军队来说也是强军梦。习近平要军队牢记，能打仗、打胜仗是强军之要。 吴凡认为，不排除习近平走邓小平那样的路。邓小平上台不久就发动对越南战争。而作为习近平来讲，他希望有一场外部的局部战争能够控制得住的，并且计划能打赢的这场战争，他可以提升他在国内的统治威望，他能控制军队。 多位新闻网也认为，中国出动了军机对抗日本战机，这就彻底改变了钓鱼岛的对抗性质，让事态进入一个新的层面。吴凡指出，因为目前南方周末和新京报提出的中国宪政问题引起了社会巨大的反响和动荡，在这个时刻，中共出动军机，明显是想利用民族矛盾来转移社会的矛盾。 吴凡表示，当国家面临内外交困的局面时，独裁者发动战争来转移视线，是他们一贯的做法。局势一旦紧张，就有理由严控社会。